草原三明治。嗯，今天我们吃个羊尾巴和羊肝。哥，好久没吃了，馋的不行。姐夫，我可不吃你这个玩意儿，你这个太油，这个太干巴了，我可不吃。不是，结合起来也挺好吃的。不要，那行，我再给你煮点手把肉，行吧？嗯。 小姨子提出条件，要吃手把肉，跟这个羊尾巴、羊肝一块煮吧。放羊肝，还有这个新鲜的羊腿，对、哎哦，新鲜的羊脖子，这可好吃呢，一块煮吧更香。黄豆肉这么大的猪肉，大猎人放一把，放。弟弟盖上锅，大概煮它一个半小时就熟了。嗯。先进去喝茶。嗯。羊尾巴、手把肉熟了。嗯、哎。哎、这可煮好了。姐夫。 我的手把肉行，这大羊腿，好嘞，你你先拿上去吃吧。哎、我们到美味羊尾巴捞出来，哇，哇这个真大，十一上来的哥，那我挺好。还、哎、有这个羊肝，嗯，好嘞，快上桌，嗯。小姨子，你先尝尝这个羊尾巴，切成这样的薄片来切片这个羊肝，哎。 来吧，小姨子，你尝尝这个。嗯，羊尾油沾上这个韭菜花，然后放上这个羊肉，然后再蘸上这个胡椒酱，上，然后再蘸上这个羊肝草原三明治。嗯。 这味道可真美味了，嗯，这样吃，嗯，夫，嗯，给我也做个三明治，行行，小姨子尝尝这个草原三明治，嗯，姐夫非常适合我的胃，那不挺好吗？多吃，我再给你切，嗯、啊，我要些羊尾油，嗯，嗯，啊，这才香呢。 我做的这个草原三明治和手扒肉，小鱼子和白菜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